细心地将手中的陶珠串在一起，做成首饰、项链或是家中的装饰品。每颗不同花色、不同大小的陶珠都有着不同的意涵，而这些美丽花色的背后更有着繁琐的制作过程。不仅要经过1200度以上的高温烧烤，一颗陶珠就得花上3个工作天才能够完成。因为那个琉璃是它瞬间高温烧成的时候，它就可以成型。那陶珠不是啊，它要等它，捏制完，然后烧，烧制完还要洗，洗完以后还要给它风干，然后就一直到它完成，大概要30天的时间。所以手工艺品比较贵的原因就在这里。就是这样。对，因为它们过程很繁复，那又加上说很费工，而且全部都纯手工。经过层层制作程序，制作出了包括象征大地丰收的丰硕蜘蛛，象征财富势力的土地蜘蛛，还有守护区域的眼睛蜘蛛，分成16种不同花色和意义。而来到了金峰乡加兰部落，可以透过部落微旅行的行程当中，您也可以一起体验串珠，了解每颗陶珠的故事，并且完成你想要的纪念品，留下美好的回忆。东台新闻郑慧茹、范耀玲、李婉珍在金峰乡的采访报道。